棉麻材质的衣襟上衣，谁都可以买，谁都可以穿哦。它本身是一件比较宽松的，然后有点前短后长，旁边呢有开一个小叉，它是棉麻，非常非常的轻薄透，它非常的薄，它只有这样而已。它比一件背心都还薄，它是一个棉麻的材质，超级凉。我跟你说，这一件不要穿一字领，跟穿一字领一样美。因为有没有发现上肩的话，它这个圆领圆的很漂亮，而且刚刚好可以露到我们的锁骨。袖口的部分都是宽袖口，不会让大家在35度真的说哦热欸，又很紧欸。所以你看这样就很好看了。再来呢，这边全部都是做高弹细的松紧织带，所以呢夏天也不会让你绑得很紧很不舒服哦。那奶茶色就有人会问说会不会透，来你看我现在这样你觉得会透吗？我是穿黑色小可爱，如果你觉得会透你换成白色就好，我觉得倒无妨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干扰哦。好，然后呢这个颜色我觉得看起来比较唯美一点点哦，唯美一点它就是奶茶色的感觉，所以有些人不喜欢黑花那么重，你可以买今年很流行这种卡其色的花，然后配上牛仔裤也一样好看。